不要向我这个方向推啊，向我这个方向推的话瓶子就掉下去了啊。瓶盖咬不对了。不抢你的，别这么大眼睛看着我。好了，你吃这么多了，剩下的给我吧。这还差不多。不是给我了吗？又抢回去干啥你？给我就给我了，不要抢了，不要跟我抢了。好了，别抢了，我给你。这也太小气了，都已经给我了，又拿回去。